我們的海鋒大隊升格了。我剛看的新聞說，今年7月1號，一個代號叫滨海作戰指揮部的新單位將正式掛牌。可能讓很多人覺得，不就是改個名字，換個招牌嗎？有什麼大不了的？如果你這麼想，那你真的太小看台灣這幫搞軍事不對稱作戰的技術宅了。僅從軍事上講，就我而言，台灣這是要把整個台海變成軍艦們的墳場。根據最新的情報，這個指揮部一旦成立，屆時將有超過1400枚的各型反艦飛彈整裝待命。1400枚呀，各位，這是什麼概念？如果這些飛彈排队發射，我只能說，真理將永遠掌握在台灣軍队的射程之內，藏在這些掠海飛行的彈頭之中。今天我們就來深挖一下這個讓台灣对手們頭疼不已的制海杀手鐧到底是什麼來頭，特別是這1400枚飛彈背後到底藏着什麼樣的火力和殺機？難道這僅僅是為了守住那24海里的防線嗎？別急，咱們先從這個指揮部背後那個剛剛被敲定的神秘男人聊起。如果你以為滨海作戰指揮部會設在什麼深山老林的地下碉堡裡，那你就錯了。他的駐地最終選在了雲林虎尾，一個看起來平淡無奇，甚至有點接地氣，產花生和甘蔗的地方。消息出來，不少人都很納悶，怎麼跑這建基地了？甚至民眾擔心，戰時这裡會不會變成第一波被炸的靶子？在這裡，我要先幫大家闢個謠，選擇在虎尾鎮是台灣軍方高層玩的一個心理戰。軍方的透露信息說，別慌，這裡不設半個彈藥庫，也沒有任何固定飛彈陣地。雲林虎尾只是一個純粹負責發號施令、運籌帷幄的大腦和行政指揮中心。真正的殺器，那些飛彈發射車早就化整為零，藏在全台灣的每一個山頭、隧道、公路橋下，甚至是加固掩體裡了。對外宣稱這叫指控分離，意思是即便敵人第一波用飛彈把我虎尾的辦公大樓炸成廢墟也沒用，因為我的拳頭在野外，而且可以隨時移動。至於原因，當然是為了應對相差懸殊的軍事力量，用不對稱作戰的方式最大限度提升己方力量。那既然大腦已經安好了，那是不是得有一個夠狠夠沉着的主體意識来驅動它？沒錯，這次首任指揮官的人選剛剛敲定，叫簡士淵，即將正式進任海軍中將。大家對這個名字可能有點陌生，但在軍方內部，這位簡將軍可是實打實的一線人物。他以前是海軍司令部戰訓處處長，部長室參谋主任，屬於戰略中心的核心幕僚。但更猛的是他的实兵指揮能耐。據悉，他曾接掌過海軍第168艦隊的少將艦隊長。168艦隊是什麼概念？那是專門負責衛戍台灣東部外海戰略要道，直面太平洋風浪的精銳。時間撥回2022年8月，當時佩洛西訪台，對岸發動了史無前例的圍島實彈軍演，東部外海成了對峙最前線。在那個隨時可能擦槍走火，全世界都屏住呼吸的極限時刻，就是簡士淵親自帶着麾下的基隆級驅逐艦和濟陽級巡防艦，在第一線跟對岸的軍艦進行近距離對峙，最終完美的捍衛了海疆。最終高層在2026年的今天決定，把這位見過大場面、擅長危機處理的一線將軍調來掌管滨海部。這釋放了一個極其強烈的信號，即我們不打算被動防守，我們打算在海上跟對手玩硬碰硬的獵殺。以往台灣海軍的打法很傳統，但現在滨海作戰指揮部成立後，整個架構將迎來天翻地覆的改變。未來台灣海軍將形成陸戰隊指揮部、艦隊指揮部以及新編成的滨海作戰指揮部三大作戰部隊鼎立的格局。對了，這裡面還有個最新修正的重大內幕，就是之前媒體瘋傳會成立北中南東4個少將打擊群，但根據台灣軍方2026年6月下旬最後一個拍板的確切消息，高層為了追求極致的扁平化，決定不設打擊群，濱海作戰指揮部將直接指揮現行的北中南3個反艦飛彈海鋒大隊，中間不另設任何指揮單位。這樣做是為了省去了所有繁瑣的公文匯報和層級傳遞，從而做到指揮官在虎尾按個按鈕，海鋒大隊的飛彈車就能在幾秒鐘內接到發射指令。可見這個新單位把原屬海洋監偵指揮部的機動雷達車組、原屬艦隊指揮部的飛彈機動車組，還有新加入的無人機飛行載具全部融於一爐。這種以陸制海的新戰略，切切實實的把整個台灣島變成一艘永不沉沒的超級航空母艦。只要簡士淵中將一聲令下，那些雷達站和無人機就會像蒼蠅一樣睜開眼睛，而隱藏在全台角落的飛彈車就會化身成致命的馬蜂窩。說到這裡，大家最關心的問題來了，這3個海鋒大隊手裡都握着哪些武器？那這1400枚飛彈的武器庫究竟能狂暴到什麼程度？在濱海作戰指揮部的武器庫裡，其武器能量多到了讓人窒息的地步，其擁有總數超過1400枚的反艦飛彈，這個密度放在全球任何一個地方都是極其罕見且恐怖的陸上對艦打擊部隊。
這裡面首先要聊的當然是中科院自研的雄風3型超音速反艦飛彈。如果你是個狂熱的火力派，那你一定会愛死这玩意儿，因為它生來就是為了毀滅大型水面艦艇的。要知道，雄3不是那種慢悠悠飛行的亞音速飛彈，它是一頭在海平面上能以 3.5 馬赫速度狂飆的鋼鐵野獸，每秒鐘能跑接近 1.2 公里。這意味着當對手戰艦的近防炮系統和雷達剛在海平面上捕捉到它的信號時，它可能已經帶着刺耳的音爆直接撞進了你的船艙，你連拉警報的時間都沒有。而雄3最核心的技術在於它採用了先進的整合式火箭冲壓引擎設計。中科院的科學家把固態助推火箭完美整合在冲压引擎的燃燒室裡，飛彈點火時，兩具外掛的助推火箭和主固態火箭先發力，能把飛彈在幾秒內推到超音速，隨後冲压引擎接棒，點燃液態燃油，開始進行瘋狂的超音速掠海巡航。這種設計讓雄3的體積和重量大幅縮小，載台裝彈量直接翻倍，靈活度極高。而且它的戰鬥部重達220公斤，採用的是4段破片彈丸式彈頭，專門用來穿甲。中科院之前做過的實彈測試顯示，即便雄3飛彈不裝高能炸藥，光靠它 3.5 馬赫動能撞擊產生的巨大能量，就能在厚重的現代軍艦鋼板上硬生生砸出一個直徑幾公尺的恐怖大洞。如果再加上戰鬥部引信，在艦體內部引爆，那破壞效益將是毀滅性的。也正因如此，中科院才會放出那句震撼軍界的豪言，只需要3枚雄3就能送掉一艘10萬噸級的航空母艦。總之，在這種極致的速度與動能突防面前，我可以負責任地說，任何現役的防空防禦網都會像紙糊的一樣脆弱。更讓人興奮的是，雄3現在已經進化出了增程型，射程直接飆到了450公里。這意味着對手在海那邊剛出港，還沒看清台灣的海岸線呢，死神的請帖就已經送到駕駛艙了。而且別忘了，就在今年3月26日和27日，中科院還在九鵬外海利用除役的錦江級巡邏艦當靶船，成功進行了空射型雄3的關鍵作戰測試實彈射擊。空射型雄3在降低重量、優化氣動外形和戰機掛載分離機制上取得了重大突破。只要今年年底前獲軍種認可，明年2027年度的防禦預算裡，空射雄3就將正式啟動量產。到那個時候，台灣將成為繼俄羅斯、中國之後，全球第3個具備自主量產超音速空射反艦巡夜導彈的能力。這直接把威懾範圍擴大到了萬米高空。聊完了超音速的雄3，我們再來看看這1400枚飛彈裡的另一個龐大主力——美制的岸置魚叉飛彈系統。該系統相信大家都不陌生，台灣曾斥資高達866億餘元新台幣，向美國採購了100套400枚陸射魚叉飛彈，目前正在分批交運和陸續交付部隊。雖然魚叉只是亞音速飛彈，可能會覺得有些落後了，但懂行的兄弟清楚，魚叉的恐怖不在於速度，而在於它經過無數次實戰檢驗的全球頂尖的電子對抗能力和刁鑽的彈道邏輯。當雄風3型利用 3.5 馬赫的高速突防，在正面戰場制造滔天混亂，吸引對手所有雷達和防空火力的時候，這400枚魚叉飛彈以及台灣本土量產射程高達250公里的改良精進型雄風2型飛彈，就會化身為陰險的暗夜刺客，直擊敵人要害。要知道，雄2和魚叉這類亞音速飛彈，巡航高度可以壓得極低，貼着浪尖5到7公尺，甚至終端彈道壓到3公尺掠海飛行。而且雄2飛彈最厲害的是中科院在裡面塞了一套絕活，雷達與紅外線影像複合歸向導引系統。這個紅外線尋標器配備了自動目標識別技術，能在短短 1.1 秒內把掃描到的海面畫面分割成64個部分進行精確對比。而它的芯片裡儲存了多種敵方主力艦艇的外形特徵，就算對手釋放再強烈的電磁干擾，丟出再多的干擾絲和假目標誘餌，雄2的眼睛也能一眼認出哪一艘是驅逐艦，哪一艘是護衛艦，然後直接朝着主力艦的水線部位撞過去。更絕的是，雄2在性能升級後，飛行中可以預設多達8個轉折點，做出極其詭異的不規則蛇形運動。想象一下，如果你是對手的一支編隊指揮官，當你面對海平面上四面八方同時飛過來密密麻麻的飛彈雨，正面是 3.5 馬赫強推過來的雄3，側面和背後是走刁鑽弧線真假莫辨，還會自己挑選主力艦下手的雄2和魚叉，這種全空域多梯次多彈同時命中的饱和攻擊網絡，你該怎麼防？沒法防。而且這些飛彈部隊在即將成立的濱海部的指揮下，將全部實現機動化，上百輛飛彈發射車、射控指揮車、通信中繼車，在台灣發達的公路網上隨時移動。可能今天在清晨的阿里山，明天就到了墾丁的海岸線。台灣的公路上隨處可見這種隨時可能爆發的鋼鐵火山。
可以說，這1400枚飛彈的入列，將把台灣的防衛火力和不對稱優勢拉滿到極限。當然，在這個世界上，從來沒有完美無缺的武器，更沒有天衣無縫的戰術。這1400枚飛彈雖然強大，但他們能不能在第一波飽和打擊中存活下來，還需要打上一個問號。首先，我們得問一個最核心的問題：既然台灣自研的雄2、雄3這麼強，為什麼還要大費周章成立這個專門的濱海作戰指揮部？核心關鍵只有5個字：分布式直管。這是典型的美式不對稱作戰思維，也是烏克蘭戰場用無數鮮血和戰果給全世界上的最深刻的一課。在傳統的軍事體系裡，指揮架構太過集中，大本營設在固定的豪華大樓裡，戰時對手只需要一波精準的彈道飛彈或者是巡夜飛彈，把你的總指揮部端了，那底下的飛彈部隊和發射車就會瞬間變成沒頭蒼蠅，空有火力卻不知道往哪裡打。而2026年7月1日成立的濱海作戰指揮部玩的就是分布式神經網絡，他把無人機、雷達站、機動雷達車組、光華6號飛彈快艇以及3個海鋒大隊的機動飛彈車全部整合成了一個去中心化的網絡。每一個雷達車是一個節點，每一輛飛彈發射車是一個節點，就算雲林虎尾的行政大腦被炸毀，就算北中南大隊之間的通訊被切斷，每一個獨立的海鋒大隊，甚至每一個飞彈車組都能在孤立無援的情況下，依靠自身的雷達和無人機情資繼續執行獵殺任務。這種打不死、清不乾淨、像野草一樣頑強的體系生存能力，才是最讓對手感到絕望和頭疼的地方。但是客觀點說，眼睛的存活率能保證多少？反舰飛彈射程再遠，威力再大，如果你不知道敵艦在什麼精確坐標，那飛彈打出去就只能是給太平洋放煙火。濱海指揮部雖然統合了情監偵，但戰時第一時間，那些固定的雷達站一定會面臨對手最猛烈的反輻射飛彈和電子致盲打擊。這時候，機動雷達車組能不能快速補位？瑞淵等偵搜無人機能不能在強電子干擾下頂得住？在台海四周盤旋並傳回實時數據？可以說，這雙眼睛能不能看得到、看得準，直接決定了1400枚飛彈是變成死神擎鐵，還是變成盲目廢鐵的關鍵。其次是後勤與維保的天文數字考驗。1400枚飛彈聽起來很爽，但保養過武器的人都知道，這背後是多麼恐怖的工程。飛彈不是罐頭，放在倉庫裡就能放10年，它裡面的電子元件會老化，火攻箭有受限，推進藥柱會過期。公開信息也提到，台灣海軍為此特別新設了專責的海軍制海飛彈維護中心，專門為雄風系列和美制魚叉飛彈提供後勤支援。但戰時在公路機動的狀態下，油料怎麼補給？飛彈打完第一波後，2波彈藥怎麼在野外安全裝填？而且目前美制魚叉飛彈系統雖然陸續交貨，但現階段還是以飛彈發射車和附屬裝備為主。魚叉飛彈的彈體到底運到了幾批？軍方到現在還不予置評。這意味着在魚叉飛彈完整戰力形成、舉行真正的成軍典禮之前，這段不對稱戰力的磨合期對台灣的後勤體系是個極大的考驗。當然，我還是相信台灣高層，相信台灣中科院的這套新體系的。要知道，上世紀70年代，中科院這幫科學家能在沒風洞、沒設備的簡陋條件下，甚至要靠無菌狗做飛彈發射實驗，靠偷偷拆解加百列飛彈來摸索技術，都能換來雄風1型的誕生。再到後來，被以色列廠商斷供發動機，耗費10年，硬是自研出國產化發動機，進化出雄2、BLK2和3.5馬赫的雄3。可見台灣自研之路走得極其不易，但也無比強大。而濱海作戰指揮部的成立，是在用最小的成本撬動最大的戰略平衡。他不需要去跟对手拼下水了幾艘航空母艦，拼大艦巨炮的總噸位，他只需要用這1400枚隱藏在暗處的飛彈向全世界證明，只要你敢踏入這24海里的防務縱深，你就必須做好付出無法承受代價的心理準備。這是一場基於實力的戰略對等。7月1日的編成典禮，賴清德將親自主持。這不僅僅是一個新單位的掛牌，更是台海防衛新格局的開始。好了，本期視頻到這裡就結束了。你們覺得這1400枚高密度反艦飛彈的鋼鐵森林，真的能讓那些試圖改變現狀的力量在行動前三思而行嗎？如果你是對手的編隊指揮官，看着雲林虎尾那個看似普通卻連接着1400枚死神擎鐵的指揮部，你會選擇從哪裡切入？如何去破解這個不對稱的分布式直管網絡？歡迎在評論區留下你的看法，咱們一起討論。下期節目再見。